台北医学大学跟台积电慈善基金会宣布携手走入10所北市国小校园，要带领着孩子们认识医学与科学，更首度让孩子近距离接触先进医疗科技达文西机械手臂，从互动体验建立认识基础。那么随着 AI 快速的发展，医疗工作模式正产生结构性转变。北医大近年积极推动智慧医疗，台积电慈善基金会则持续推动技职培力与职业探索，相信这次的合作能够为校园学习带来新的启发，拓展学童视野，对人才培育具有正面意义。